好嘞。心跳黑桃哎。啊，第二首。小城夏天。好、哦，有没有听到？啊、哦，第一首什么歌曲？黑桃哎。第二首什么歌曲？小城夏天。好、哦，小城是他指定的啦。没关系，我让啊你的 partner 嘞，你好朋友不跳，他不会跳。哦，你不会跳黑桃 A 哈、哦，回去要练一下。啊，第二首歌你再过来，你第二首歌出场。哎，等一下哈、哦，要准备一下啊、哦，大热烈的欢呼声一下好不好？还有没有朋友会跳黑桃 A 的？赶快，我要先打卡下班了。那、哦、会跳黑桃 A 的前面集合哦啊你等一下这边跳一段，这边也要跳一段，可以吗？哎 ，OK， 好，啊，等一下第二首再邀请他。哦呦，掌声鼓励！第二位妹妹出场。妹妹，我跟你说，下礼拜哥哥送一个礼物给你，好不好？上次我送给他，他跳黑桃 A， 下次送给你哦。打勾勾，打勾勾哈，哥哥说话算话哈。好，一人一边，一人一边哈。掌声，热烈掌声，黑桃 A。准备了，准备了。出来了哦，还有没有朋友？这做好跳对吧？哎，家己二哎，哎，自己学的哈、哦。哎，帅哥，要不要再跳一首啊？一首可能不够呢。哎，你旁边的人没有掌声鼓励一下，欢呼声给他吹了，吹了。好了，让你修一场啊，好不好？你会不会跳？会不会跳？会跳，会跳，给他请出来，会跳请出来。哎，对，哎，我们三。三大舞者，我不知道他会不会，我也不认识他。
没关系，他在旁边帮你配乐，好不好？好啦好啦，没关系啦，让他跳一下，好，准备喽哈。这首歌什么？小城夏天哈。我跟你讲，你不会你就跟他们一起，啊，你会你就自己看可不可以绕一圈，好不好？不然我太累了，我不行啊。掌声鼓励，小城夏天。打棒球，哎，赶快跟着一起来。我好像第一次看到你嘞，对啊，你是在住安平吗？哦，在安平的人哦，哎，有空常来哦，有空常来好不好？哦，你儿子，哎，有空常带他来跳，不然我太累了。哎，掌声鼓励一下哈，哎，很厉害的哈，你们还要再跳一次？啊，两位外抄袭，下礼拜好不好？阿妈跟传一听声。快點，哇，那體力太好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好，下禮拜留著，再去那邊玩溜滑梯，啊，也謝謝我們帥哥跟妹妹，妹妹我下次送那個禮物給她，這個很勇敢，那女生出來跳很勇敢了。好，接下來呢，我們再來一首，也是快的，這首歌換我呢，來跟大家分享，這首是我自己編的，草蜢。